传出摔伤当下，郑金一直呼：“我跌倒受伤，出事了，要死了！”朋友就怕他高龄跌倒会有脑震荡，赶紧叫救护车到场。对此，工作室回应：“一哥和朋友小卓聊天，下车时不小心踩空，有点小擦伤而已，目前在家静养，所幸只是擦伤，没有大碍。”歌坛纵横超过一甲子的郑金一，6岁就出道，10岁灌录第一首歌，词曲功力超惊人的他，包含台语天后江蕙的《爱情》与《Get Out》等等，多首经典名曲都是出自郑金一，曲风多变，又被称作音乐鬼才，看似传统台语派，其实非常勇于创新，甚至还唱过 rap。如今传出意外跌倒，粉丝只盼他赶快养好伤，再次回到荧光幕前。记者张正明、张庭宇台报道。